阿姨，阿姨，萨瓦迪卡！哎，是中国人吗？啊？你在那儿干啥呢？拉粑粑呢？啊？哎，我那什么，我是来你们这儿旅游的，我能不能过来跟你说会儿话啊？啊，行啊，哎呦，无敌，你没有声音了，兄弟们，我有没有声音？有打个有，没有打没有，听不见我说话吗？阿姨，哎呀，是个阿妹儿啊，那个你在这干啥呢，妹儿啊？哥教书呢。哥浇树呢？不是你，人长得好好的，你割他干啥呀？他这本来就是拿来割的嘛。啊，就是搁那个胶水啊，啊，不是，这是你家树啊，对呀、啊，那个什么阿妹儿，我问一下你叫什么名啊？我叫依依。叫依依啊，哎呦我的妈，兄弟们，依依长得好看吗？好看打个好看来，好看打个好看。那个依依啊，是这样的啊，你看那个是我的车，我呢是从那个呼伦贝尔来的，我上你们这边来旅游来了，然后呢，我刚才停车就是准备做饭的时候。没有米，没有面了，然后那个我找了半天也没找到商店。哎，这附近有没有超市或者商店啥的呀？没有。没哎，有。那你方不方便就是给我整点米、整点面啥的呀？不方便吧？啊哈，方便吗？行，啊？方便，啊？方便。你去我家嘛？去。我二姐也在家。去你家，不是去你家那个方便吗？不方是便。啥玩意儿啊？这是啊？这啥呀？你猜？不是这啥玩意儿，兄弟们，有人认识这玩意儿？哎呀，还挺硬的呢。不是那个家离这儿有多远呢？几分钟，几分钟啊，就到了。那去吗，兄弟们？去打个去来，去打个去。那个一呀，你看我一个就陌生人儿。你领我上家里，爸爸妈妈不能说你吗？不会说我家里面还有二姐在呢。还有二姐呢？啊，有二姐，那还有个大姐呗？还啊，有大姐，那二姐不能说你是吧？她不会说我的。啊，你拿手机你。那个什么，我在记录生活，不能说你。走吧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哎，不是一呀，你那后边别的什么玩意儿？擀面杖啊，这是啊？这是哥教的嘛？搁胶的呀，啊，那个，啊，搁胶的是这个的，呀，啊，搁这个的呀，这个是啥呀？就这个嘛，不是兄弟们，搁这个这是啥玩意儿啊？啊？那个红肠啥的搁不搁？哥，不搁，啊，不搁，走吧走吧走这是哥是哥那个菠萝啊那吧，啊。些什么的，啊，搁水果的呀！哎呀妈，不是一呀，你能不能把那玩意儿先摘了吧？我看到那玩意儿有点害不怕。行，我要拿回家。不是，你先扔这儿呗，你先扔这儿，一会儿再回来取呗。不行，这个，啊，那什么我那？放后面行吧？啊，那走吧走吧，走嘛，走走啊，走走。走走。你来这儿干啥来了？我旅游啊，我自己一个人开车旅游自驾吗？你一个人啊？啊，对呀，我自己一个人。那你爸爸妈妈呢？我爸爸妈妈都在家养老呢。养老？啊，你做什么的？我是做那个化妆品工厂的一个小老板。化妆品？啊，对，卖化妆品的。哦，那也很厉害哎。啊，不厉害，就是小老板嘛。你家是哪里的呀？我是内蒙古呼伦贝尔。内蒙古？啊，阿拉丁前旗听说过吗？没有听说阿过。拉丁前旗，没有听我说叫过。额勒泰巴根，听说过吗？额勒泰巴根，对，额勒泰巴根，额勒泰就是柱子的意思，柱巴根就是金子的意思，所以我那个蒙族名我就叫金柱，我叫金金柱柱啊，啊。金柱哥，你结婚了吗？我没结婚呢。没结婚，啊。你，那
你离婚了呀？我没离，我光棍儿，打光棍儿呢。光棍儿。那大小伙子呗。啊，对，大小伙子，大小伙子。那还挺好啊。那挺好啥呀？我四十来岁打光棍儿了，还挺好呢。是挺好嘛。走走走走走。那我家到了。那我家马上到那。哪个是你家？这是你家呀？嗯。哎呦我的妈！兄弟们，你们见过这种房子吗？来，见过打个见过，没见过打没见过。不是一，你们就，你们这房子，这还挺有年代感的呢哈。嗯，我爷爷那边修的嘛，都啊，爷爷那边修的，那不得四百来年了。啊，五六十年。啊，五六十年呢。嗯。不是你们这下边咋住人啊？这还南北通透的呢。对呀，我们上面都不住人，我们都住楼上。啊，在楼上住啊？对呀。哎，不是，刚才那楼上怎么过去个人呢？那是我二姐。啊，那是二姐呀。嗯。那二姐好像个儿挺高啊。啊，二姐是学跳舞的嘛，她就个高一点，她比你还要高。谁？二姐是学跳舞的呀？嗯。不是，那二姐都会跳什么舞啊？她会跳那个，我们这边的孔雀舞，还有肚皮舞。不是，我看二姐好像挺白哈、啊，好像比你还白呢哈。嗯，二姐可漂亮了，是我们这边的村花呢。二姐是你们这儿村花啊？对呀、啊，追求她的人老多了。兄弟们，你们看见过跳孔雀舞的吗？兄弟们，见没见过孔雀舞？兄弟们，来，见过扣个一，没见过扣个二。不是那个一呀、啊嗯，哎，那个就那个孔雀舞哈，我就在那个电视上见着过。那个，哎，你能不能喊二姐下来给我们跳个孔雀舞？这个我要去问一下她。兄弟们，你们想不想看二姐跳孔雀舞？想给我打个响来，想给我打个响来。那个，要不那么的呗，那个一呀、啊嗯，那么的呗一，你那个，你上去问一下二姐呗，就是让她能不能下来给我们跳个孔雀舞？因为我看那上边那个空间好像不是很大，是吧？我就在那个电视上看着过孔雀舞、嗯、我看人那个跳孔雀舞那家皮了扑通都那都烂飞呀、嗯、一会儿上树一会儿上房的。二姐你问问那个二姐呗。我不确定她跳不跳啊，因为她每天晚上她都要去上班工作，白天都有点累，我去问一下吧啊。不是咋的，她每天她要工作嘛，她晚上都要去跳舞。每天晚上出去跳舞啊？不是那个二姐是干什么职业的呀？就跳舞呀。那跳舞怎么就晚上出去跳呢？他们那边要求的嘛，我们这边晚上在哪儿跳啊？在那个我们那个镇上面去，镇上面。哎，你们跳舞那场地有没有说钢管啥的？有没有啊？铁管？好像有。啊，二姐还会跳那个舞呢。哎呦我的妈！兄弟们，你们想不想看？兄弟们，想给我打个响来。哎，那你问问二姐呗，你问问二姐。哎，你就跟她说，你说我是从那个呼伦贝尔来你们这儿旅游的，然后我你是大网猴。对，我是个网猴。对，你就跟她说我是网猴啊。行，我跟她说、嗯嗯。哎，二姐喜不喜欢交朋友啊？二姐可喜欢交朋友了，她的朋友老多了。啊、嗯。是吗？嗯，我们也喜欢交朋友，是不是兄弟们？是打个是来，那你快去吧。嗯嗯，好，那你等一下吧。啊，快点快点啊！这是哪儿？兄弟们，这个是哪儿啊？中老缅泰越柬六国交界的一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呢叫达洛镇啊，兄弟们，有没有人听说过这个地方？听说过给我扣个一来。左上角啊，兄弟们，给你们发了一个人人5000的福袋，没有任何门槛的。没点进直播间的兄弟们，速度点进直播间，只要你点上一个关注啊，亮上一个粉丝灯牌，就可以100%去参与了。你如果说想领到的更多啊，飘上一颗棒棒糖，就可以直接提升亲密度啊，兄弟们，一颗棒棒糖就可以直接提升亲密度。你的亲密度越高，你领到的福袋也就越多啊，兄弟们。兄弟们，我问问你们，有没有人知道这一片绿油油的是啥？有人知道吗？来，谁知道给我打在公屏上。兄弟们，我一点都不吹啊，整个互联网只有我知道这个是种的是啥，就是种这片地的大哥，种这片地的那个阿姨，他都不知道他自己种的是啥，信吗兄弟们？哎，来了来了，哎，哪儿呢？去喊去了，来了来了。
来了，兄弟们，那个来了吗？一爷。嗯，我二姐那个啥，我跟二姐说了。啊。然后她说可以，她说因为她喜欢交朋友嘛。嗯。嗯，她说那个啥，让你先上去坐坐。先上去坐坐。嗯。不是，那个你就让她下来跳就得了呗。不行，二姐就她说这种必须要有仪式，就必须要。化个妆，换个衣服啊！化个妆，换个衣服。嗯，哎、要不给你换那种跳舞的衣服。兄弟们，二姐还挺讲究的，上吧，兄弟们，你那么的吧，一我就不上去了，我就在楼下等你一会儿得了。我等着二姐，要不你看我第一次来你们家，空手来的也没有啥礼物，上去挺不好的。不用不用，你不是还要那个米吗？我给你拿米。不是，哎呦我的，哎、不是上吗，兄弟们？行、啊。不是上吗，兄弟们？上打个上来。走。不是你们这人这么热情吗？我们这边都很热情的。啊，那、上啊，兄弟们，那走吧，走走走走走吧。哎呦我的妈！不是依依啊、嗯，你家这台阶没有那个水泥地面的台阶啊？啊，我们这边都是这种木头，它可结实了。我结实啥？我160多斤，我别给踩塌喽。不会，我扶着你来啊！来嘛来嘛，我扶着你。不是。我牵着你走。哎呦我的妈！兄弟们，一好不好？兄弟们，好打个好来，好打个好。走走走，来进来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兄弟们，你们见过这种房子吗？啊，兄弟们，来见过打个见过，没见过打没见过。不是，咦，这就是你家呗？啊，这是我家。不是，那你家整这些门帘子是干啥的呀？那是我们住的，后面是我们的床啊。那后边是房间呢？对呀、啊。那这是谁的房间呢？啊，那个是大姐的。啊，大姐的这个呢？这个是我的。啊，嗯，这个呢？这个是爸爸妈妈的，然后这个是二姐的。啊，二姐在这里边呢。啊，那个，女施主，女菩萨，女菩萨。啊，你在喊我吗？啊，那个女菩萨，我是从那个呼伦贝尔来你们这儿旅游的，然后刚才那个在路边停车做饭的时候没有吃的了，然后那个依依就领我来了，说给我拿点米。哎，啊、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你让那个依依给你拿嘛。哎，女菩萨，啊、就是，哎，依依刚才跟我说你会跳那个叫孔雀舞，还有肚皮舞啊。啊，对，因为我专业就是。跳舞的吗？啊，专业跳的呀。对。哎，那一会儿能不能给我们也跳一个呀？可以呀、啊。可以呀、啊。可以，等我一下嘛，我那个起来收拾一下。啊，那你快点啊。嗯，行。来，兄弟们，左上角给你们发了一个人人5000的福袋啊，没有任何门槛的。没点进直播间的兄弟们，速度点进直播间，只要你点上一个关注，亮上一个粉丝灯牌啊，就可以100%去参与了。你如果说想领到的更多啊，兄弟们，飘上一颗棒棒糖就可以直接提升亲密度，你的亲密度越高，你领到的就越多啊。谢谢无敌，一个墨镜直接就领到了福袋，兄弟们不用谢我，不用谢我啊。不是你这整啥呢，姨？我给你装米呢。给我装点米。嗯。不是你这家里就这点米啊？对啊。那不是家里边有几口人啊？爸爸妈妈。啊，爸爸妈妈，然后我和二姐、啊，然后大姐跟我们姐夫嘛。啊，还有个啊，二姐都有姐夫了。是大姐的。啊，大姐的呀。啊，大姐。不是，那这点米够你们吃的吗？嗯，够的。我们平时吃的很少。不是，你这不都给我了吗？哎呦我的妈！没事。依依真善良，兄弟们，你们觉得依依善良吗？善良，给我打个善良来，善良给我打个善良。啊，够了，够了。够了，我再给你装个鸡蛋啊！不，还有鸡蛋呢。啊，我们家有一只老母鸡，它每天都可以生。哎呦我的妈！鸡蛋，我给你放这里面啊。不是，那老母鸡每天就能下一个呀？啊，每天它就下一个。那你这不是你那么的吧，依依啊？你这鸡蛋别给我了，你家留着吃吧。这就一个鸡蛋呢。嗯，没事儿没事儿，你吃嘛，反正每天它都会下一个蛋的。不是你，哎呦我的妈！这一个鸡蛋都给我了。兄弟们，一好不好？兄弟们，好给我打个好来，好给我打个好来。无敌，我想看二姐跳舞。兄弟们，二姐在里边那个啥呢啊？那个穿一下衣服啊，兄弟们。嗯，给你们。啊好，哎呦我，
不是兄弟们，一好不好？兄弟们，好打个好来，你先帮我放到这儿吧，一、那个什么，给你放这放歌好吗？我们着急看那个二姐跳舞，那个、那个女菩萨，哎，女菩萨，哎、那个你换好了吗？嗯。那跳舞肯定是要精心打扮一下的吧？那个，你等我几分钟嘛。啊，你咋的还得化个妆啊？啊，肯定的嘛。哎呀，我的妈，兄弟们，二姐还挺体面的。无敌你好卡，我卡吗？兄弟们，卡扣个一来，不卡扣个二。左上角啊，兄弟们，人人5000的福袋，没有任何门槛的啊。还有2分钟就开奖了，没点进直播间的兄弟们，速度点进直播间，只要你点上一个关注，亮上一个粉丝灯牌，就可以100%去参与了啊。还有1分钟就开奖，你如果说想领到的更多啊，飘上一颗棒棒糖就可以直接提升亲密度了啊，兄弟们，亲密度越高，你领到的就越多啊。哎，这干啥呢？这干啥呢？哎呀，阿哥，喝杯水。啊，喝杯水。啊，不是，你这是水吗？啊，是啊。啊，是水啊。这底下这怎么还有沫子呢？这沫还没化开。不是，一呀。啊。我刚才看着你转过去，你那手指头在这里边搅和啥呢？我给你放了一个强身健体的东西。强身健体的呀。啊。不是是。不是兄弟们，这玩意儿能喝吗？你们看没看着他刚才那个用手在里边豁楞呢？看着了，打个看着了，兄弟们。不是，这能喝吗？姨，能喝。这个我都那个我爸，然后我姐夫他们都喝这个呢。那你那么的，那你先喝一口，你喝一口。不是，这个只能男人喝，女人不能喝的。这个啊，男生喝，女生不能喝。啊、对。喝完咋的呀，男生？喝完强身健体嘛。不是兄弟们，什么大郎该喝药了。不是你叫大郎啊？不是那个一呀、我小时候有个乳名、就是有个奶妈，奶妈给我起的、我叫那个大郎。那个、我问一下你，一你是姓潘吗？我不姓潘呢。那妈妈姓不姓潘？妈妈也不姓潘。那你家里边就七大姑八大姨，祖宗三代有没有叫那个金莲的？金莲啊，金莲，我就叫金莲啊。你叫金莲啊？来，你拿着，你先拿着。为什么？那个刚才我爸给我打电话说家里有事儿，让我赶紧回去。完了，大米鸡蛋我也不要了啊，我走了。不是，我走了啊。不是，你干啥呢？你为什么要走啊？不是家里有事儿。你有事你喝了你再走啊。我那啥，我叫玉金莲啊，我叫玉金莲啊。你不是你姓玉啊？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兄弟们打个哈哈来，兄弟们打个哈哈来。谁？我爸在直播间，爸你在我直播间呢，爸呀，爸你在，你打个在。我刚才看我爸进来了啊，你叫玉金莲呐？啊，我叫玉金莲，你喝嘛？哎呦我的妈呀！你听我说啊，一啊，你下回你这个名你别告诉什么陌生人啊。咋的啦？我告诉你，你再晚说3分钟，你再晚说3秒钟，我这功夫我都跑车上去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告诉你，就是我小时候上那个体育课，体育老师给我起了个名叫100米撒脚印儿，我跑的比那个狼狗都快，知道吗？再说你这个名儿，金莲的老娘们也不是啥好人啊，不是那个那、你喝嘛，那你喝。那我喝嘛，兄弟们，喝打个喝来，不喝打不喝，不是。真能喝是吧？能喝，喝了特别好，身体棒棒的。那我喝了啊，兄弟们。你喝完呢？不是，这咋一股海鲜味儿？这里边有海带啊？没有。紫菜啥的有没有？没有，你喝嘛，好喝的很，把它喝光啊。好了。好了。哎呦我说这海鲜味儿挺重啊。不是一呀、那个哎你问问二姐呗。这那好没好，我们都着急了，着急看二姐呢。好你问二姐。无敌你没有声音了。兄弟们我有没有声音？有打个有，没有打没有。左上角啊兄弟们给你们发了一个人人5000的福袋啊，没有任何门槛的啊。
没点进直播间的兄弟们速度点进直播间，只要你点上一个关注啊，亮上一个粉丝灯牌，就可以100%去参与了。你如果说想领到的更多啊，飘上一个棒棒糖。来兄弟们，我教你们怎么去参与这个福袋啊。先把左上角关注点了，然后呢点开这个啊，点开这个，点一下福袋，然后呢去发表评论啊，发表评论，然后呢再点一下的福袋，然后呢去提升一下亲密度啊，飘上一颗棒棒糖就可以了啊，飘上一颗棒棒糖，你的亲密度越高，你领到的就越多啊。来了吗？来了吗？而且说他还有几分钟，然后他让我把这个给交给你，把这个交给我。嗯，这啥玩意儿啊？就是啊，这个信物嘛。信物？嗯。我，哎呀，还挺沉的呢。啊、那我打开看看来。不是啊，这不能看的。不能看，这不给我的信物吗？嗯，待会儿那个啥，二姐说你待会儿见到他，然后的时候你才能看这个。啊，意思我俩得面对面的，面对面的才能打开啊。对，不是兄弟们，这啥意思？我咋没整明白呢？不是一呀、啊嗯，你看二姐她也不知道。这样的，咱俩偷摸打开，我看一下。啊，不行，啊、你不能那个，你要放在兜兜里面，待会儿见到二姐的时候，你才能看。哎呦我的妈！不是那个一呀、啊嗯，就是你看你刚才，你家里有没有那个冰镇饮料啥的？可乐有没有？没有。你刚才跟我说你叫金莲，给我吓一脑瓜子汗。那个没有啥凉快的东西啊。哎，这附近也没有商店超市啥的吗？没有。哎，无敌你真小气，也不给依依带点礼物。嗯，听我说、啊、兄弟们啊，咱这附近没有商店没有超市，无敌不是小气的人。但是我车上有点礼物，这样兄弟们，咱们要不要上车上给依依给二姐拿点礼物下来？兄弟们去打个去，来去打个去。谢谢无敌，一个棒棒糖直接提升了亲密度。兄弟们不用谢我啊，我问问你们去不去，我车上有很多好东西，除了吃的喝的啥都有。去啊兄弟们，来兄弟们，同意现在去车上先给依依二姐拿礼物的给我打两个字同意。来，那个依依啊、嗯、那个二姐还得几分钟能好啊？嗯，他说还有4-5分钟。4-5分钟。嗯，那么的呗，你先跟我，你上去一趟路边呗。那个你看我一个手拿着手机不方便、嗯、你帮我拿着那个米帮我送到车上去呗。行。行吗？行。那个女菩萨。哎。女菩萨。哎、那个啥菩萨，那个我先把那个大米先送到车上去、啊、完了你还得几分钟能好啊。可能四五分钟。对，那我上车上估计2-3分钟就回来了。那你快点啊！啊，行，那你快点啊！行，走，一，咋刺挠啊？哎呦，哎咬了，蚊子多是吧？嗯，我这边蚊子多，你能下来吗？啊，能。嗯，行。嗯，能下。无敌，你好卡，我卡不卡，兄弟们？卡扣个一来，不卡扣个二，兄弟们，卡不卡？那个一呀、啊。嗯。你们这人真好哈。我们这边人都很热情的。嗯，哎，你今年多大了？我今年22了。22了？嗯。哎，那有没有老乖呢？嗯，我没有老乖。然后我二姐也没有老乖。不是，兄弟们，你们知不知道老乖是啥意思？来，谁知道老乖是啥意思？给我打在公屏上。不是说你们这边找老乖都挺早的吗？啊，是啊。那二姐多大了？二姐25啦，24-5。24啊？嗯。不是，那二姐也没有老乖呢。二姐是因为她长得太好看了。不是，你们这边不都说找老乖都挺早的吗？对呀、啊，基本上18岁之后就开始找老乖了。那你咋没有呢？我是不是你要求太高了？没有，我长得不好看嘛，然后就不是你长，兄弟们，你们觉得一长得好不好看？好看，给我打个好看来。你还长得不好看？啊，二姐长得比我好看太多了。是吗？嗯，二姐她没有找老公，是因为追她的人也挺多的。啊，那你呢？你为啥不找呢？我找不到啊。找不到是啥意思啊？就因为我们这边女生比较多嘛，然后男生很少。
啊，家家户户女生多，啊，男孩少。对。那像你们村子有多少个女生啊？100多个吧。100多个女生，那男生呢？啊，就20-30个。男生就20-30个。对呀。我的妈，那不成女儿国了吗？兄弟们，这地方好不好？兄弟们，好，给我打个好来。来，兄弟们，左上角给你们发了一个人人5000的福袋啊，没有任何门槛的，还有3分钟就开奖了。没点进直播间的速度点进直播间，只要你点上一个关注，亮上一个粉丝灯牌，就可以100%去参与啊，兄弟们。你如果说想领到的更多啊，飘上一颗棒棒糖，就可以直接提升亲密度了啊。一样。嗯。哎，你们这是不是有一个习俗叫入赘呀？入赘啊，没有啊。入赘，不是兄弟们，我怎么问他呢？入赘就是啊，倒插门，倒插门，知道吧？我们这边的门不倒着插。哎，不是大门那个门，就是那个啊，吃软饭，吃软饭的，知道不？吃软饭，哎，知道了吧？知道。我们这边，但是我们这边吃硬饭的人比较多。吃软饭的比较少。啥硬饭呢？不是大米饭那个软饭啊！兄弟们，我咋说呀？啊，对对对，那个什么，上门上门。你说上门老乖啊？对对对对对，哎，上门老乖。啊，我知道啊，那个大姐夫就是上门老乖嘛。啊，大姐夫就是上门老乖啊。对呀。那大姐夫是哪个寨子的呀？大姐夫不是我们寨子的，他是外地的。外地的，嗯，哪儿的呀？他说他是吃辣的地方的，叫吃辣的，嗯，四川吧。四川的呀，嗯，哦，四川的也能来，兄弟们来，你们是哪个城市的？把你们城市的名字给我打在公屏上来，我帮你们问问。啊，四川的也能来？对呀。你像就我家是内蒙的，我能来吗？可以呀。那你比如说，要是我来的话，有啥条件吗？我们这边没有啥条件，然后你来的话，你就每天就是吃喝喝逛逛就可以了。吃喝玩乐呀？啊，真的假的呀？真的，我们这边对上门老乖都可好了。不是不用干活啥的吗？都不用干活。啊，我就是一天吃饱喝足，我就往床上一拍拍。啊。完了，拍拍累了，我就溜达就玩。对呀。哎呦我的妈！兄弟们来，有没有想来的兄弟们？想给我打个响来，左上角啊，人人5000的福袋，兄弟们，还有1分钟就开奖了，没有任何门槛的，没点进直播间的速度点进直播间，只要你点上一个关注，亮上一个灯牌啊，就可以100%去领取了。你如果说想领到的更多啊，飘上一颗棒棒糖，就可以直接提升亲密度了啊，兄弟们，哎，我车在这儿呢，我车在这儿呢，就是你的车啊？啊，对对对，哇，这么大，这么大，我都没有见过这么大的车。这是越野车，没坐过吗？没有坐过。没坐过。我们家都没有车。要我那什么，开车领你溜达一圈啊？溜达不溜达。哎，依依啊，那个来，兄弟们，我车上，哎，你帮我把米放到车后座就行了。哦，得放到后排就行了。这能开吗？啊，对对。哇，你这车好大，啊，对，放上就行了。依依真好。兄弟们，你们觉得依依好不好？兄弟们，好，给我打个好。来，这样，兄弟们啊，这个附近呢没有什么商场，也没有什么超市啊。我车上呢就是有点我平时自己用的一些东西，兄弟们，咱们要不要拿给依依？兄弟们，来，兄弟们，我给你们看看我车上啊。我车上你看，有那个有小快乐，有8+1，还有那个水果15，兄弟们啊，还有阿华，兄弟们，你们觉得给依依拿点啥？给依依拿点啥，兄弟们？无敌，你没有声音了，兄弟们，我有没有声音？有打个有来，没有打没有，兄弟们，你们说给依依拿点啥？依依啊，那个，哎，你们用手机吗？我们不用手机。不用手机啊？啊。那你比如说就是平时你上山干活了，如果说有啥事儿啥的，怎么跟家里人联系啊？我们都是直接下来呀，下来回家联系，或者是说，像大姐夫他要打电话时，我们就在镇上面有那种小超市，然后他那老板娘那儿可以打。哦，给依依拿个水果，兄弟们，咱们这个要不要给依依拿一个？
兄弟们，给打个给来，给打个给。那个，你这么的一，你看这个呢，这个呢是那个，这个是水果，这个是水果。然后呢，这个其实吧，就是我平时我经常去那些贫困山区，看到那些孩子，还有一些老人啥的，送给他们的。然后你挑一个。你挑一个你喜欢的颜色，有白的，有黑的，有灰的，还有这个蓝色的，你挑一个你喜欢的颜色。我要这个吧，这个小。这个小。看起来要便宜一点吧，应该要。哎呦我的妈，兄弟们，你们说一一淳朴吗，兄弟们？淳朴打个淳朴来。不是，这几个都是好的，就这个是不好的，这个是最便宜的。你为啥不要这个呀？我就要这个嘛，你送给我了，我也。就这个挺好的，我觉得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兄弟们，一好不好？好打个好来。那行，那你就挑一个你喜欢的颜色，喜欢那个蓝的是吧？哎，一呀、那个就是爸爸会不会喝这个？这八加一会不会喝啊？这个会吗？这会喝吗？会，他平时就是干活，累了之后他就会喝两口。啊，兄弟们，这个给不给，兄弟们？无敌你真小气。不是，兄弟们，你听我说，不是说无敌小气，因为这块这个条件嘛，它就是这样的，这块没有什么商场。哎，一呀、你们这最近的商场在哪儿啊？在镇上面啊。镇上要是开车的话，到镇上得多长时间啊？差不多快一个小时吧。一个小时啊？嗯。那太远了。再说兄弟们，你说我带着人家一开一个多小时车去镇上，那不是那回事儿啊。那个，来一，你把这个也拿着来，这个也拿着。那个啥，兄弟们啊，那个啥，兄弟们，我那个车上还有几，我看一二三四五六，六条从九，还有阿华还有四条，兄弟们，你们说给一爸爸拿上几个？你们说给一爸爸拿上几个？一呀、那个就是那小快乐，这小快乐，小快乐知道是啥吗？不知道啊。小快乐爸爸，小快乐就是那个华子，知不知道？华子。什么是？就是那个，就是冒烟那个，一盒20根那个，知道吗？知道、哎。那个爸爸会不会？爸爸会的。爸爸会。嗯。那哎，爸爸平时整的那个是什么牌子的？就是那个红什么山。红什么山？嗯。红什么山是啥呀，兄弟们？红什么山我都没听说过。来，兄弟们，左上角啊，人人5000的福袋，没有任何门槛的啊，还有6分钟就开奖了啊，兄弟们，没点进直播间的速度点进直播间，只要你点上一个关注，亮上一个粉丝灯牌啊，就可以100%去领取了。你如果说想领到的更多，飘上一颗棒棒糖就可以直接提升亲密度了啊，兄弟们。我的妈，塔山呐、兄弟们，塔山是不是没排面呢，兄弟们？是打个是来，塔山是不是没排面呢？来，不是全拿呀，兄弟们，不是把阿九跟阿华全给依依呀？来，这样兄弟们啊，我问问你们，同不同意全给？你们打同意，只要你们说，无敌就来做，行不行，兄弟们？我让你们看看无敌性不性情就完了。来，同意给我打一波同意来，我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7个，4个，依依呀。哎呦，这有点太高了。你那个什么，来，你拿这个袋子来装一下，装一下来。这啥意思呀？这你都装上，给爸爸拿回去。爸爸拿回去。我太高了，哎呦，这抻，来都装上。兄弟们，这个给不给？阿华给不给？阿华给不给？兄弟们，咱把阿九都给装上。阿华，我问你们给不给？兄弟们。来，同意把阿华就四个，兄弟们，来，同意把阿华也给了的，给我扣一波666，来，给我扣一波666。无敌真大气，兄弟们每人上一个墨镜，分担一下。兄弟们，不用在我直播间刷任何礼物啊，一毛钱的礼物都不要给无敌刷啊，记住了，无敌想做这个事儿是无敌自己愿意做的这个事儿啊，兄弟们，可能有很多人不了解无敌啊。来，这样兄弟们，扣一波666，来，阿华也装上来，一呀、来，哎，把这阿华来，阿华也装上。这，二姐一会儿要跳孔雀舞，你应该送给二姐一个手机。兄弟们，那个二姐那个手机咱们送吗？兄弟们，对呀，把二姐给忘了。来，这样兄弟们，同意再给二姐拿个手机的，给我扣个一来。
同意给二姐拿个手机的给我扣个一。那个，哎，一呀、啊，嗯，那个二姐喜欢什么颜色呀？二姐啊，她喜欢黑色的。喜欢黑色的呀？嗯、那你那么的，你把这个，把这个一会儿、嗯、一会儿给二姐拿过去。这个、给二姐 啊给二姐，要不然你家里边光你有手机，二姐没有、嗯、你们不还是联系不上吗、嗯、对吧、嗯、啊给二姐好无敌，我看到你车里有 W， 不是哪来的哪个这个呀兄弟们，不是这谁看着的这眼睛这么尖呢兄弟们，这个呢是我平时就是开车游那个游玩的时候这个吃住用的，不是这个也给啊兄弟们，不是你们也太狠了吧？来，这样兄弟们，我问问你们给不给？我问问你们给不给？兄弟们，你们说给咱就给。不是这他妈也太狠了。无敌，你没有声音了。兄弟们，我有没有声音？有声音打个有，没有打没有。听不见我说话吗？左上角啊，兄弟们，人人5000的福袋，没有任何门槛的。没点进直播间的兄弟们速度点进直播间，只要你点上一个关注亮上一个灯牌啊，就可以100%去参与了。你如果说想领到的更多啊，飘上一颗棒棒糖就可以直接提升亲密度了、啊、兄弟们给啊兄弟们。那个一呀、啊、嗯，来你把这个也拿着来，这也拿着，这啥呀，这啥，你这个你我不想要这个，我想要那个。你想要哪个呀？我想要那个。想要这个？嗯。这，你知道我是干啥的吗？你不是说你是开化妆厂的？啊，对呀、啊，这个是我的，这是我生产的化妆品。这化妆品，不是兄弟们，你们说一好不好？你傻呀？这个能买很多很多的这个。但我就想要那个。嗯，不是你平时不化妆啊？喜欢要化妆品啊？我就是看二姐要化妆嘛，然后啊，二姐要化妆 啊你是给二姐要的呀？嗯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，兄弟们，你们觉得一善良吗？兄弟们，善良打个善良来，善良打个善良。那个一呀、啊，来这样，这是贵妇膏，来你拿着。贵妇膏。这个是素颜霜。这素颜霜你也拿着，嗯，这个是那个罗兰女王的那个，这是那个精华液，来你也拿着，来你也拿着，来兄弟们，我问问你们，咱还给啥？兄弟们，你们说，我车里边就这点东西，还他妈有说我小气的？来兄弟们，我问问你们，无敌大气还是小气？大气给我打大气，小气给我打小气，这他妈车都他妈快搬空了，还有说我小气的？哎呀，在哪里？贵妇来，再拿一个来，还要啥？来，兄弟们，你们说，还来啥？依依这么好，给依依发个包包。兄弟们，来，我再问问你们，咱们要不要给依依安排一个包包？兄弟们，安排给我打个安排，安排给我打个安排，兄弟们。左上角人人5000的福袋啊，还有30秒啊，还有30秒就开奖了啊，兄弟们。给依依发一个包包，那个他妈依依没手机咋发包包？依依没手机，依依连他妈手机卡都没有。啊，对了，依依啊，你还得办张手机卡去。啊，办手机卡。啊，办张手机卡去。啊、那个。行。无敌，我想看二姐跳舞。那个不是，这也没法拿呀，这么老多呀。你这送我太多了。兄弟们。多吗？兄弟们，你们觉得东西多吗？多打个多来，不多打不多。听我说，兄弟们啊，无敌，我想看看你长什么样。来，兄弟们，我问问你们，有没有想看看我长什么样的？想看我，给我打个响来。想看我长什么样的，给我打个响来。听我说，兄弟们啊，无敌呢，我也不是什么明星，我也不是什么网红啊，我呢就是一个普普通通的一个比较喜欢自驾的一个旅行爱好者啊，我呢也是比较害羞的，但是呢，今天无敌高兴啊，兄弟们，啊，今天无敌高兴啊，因为呢，我认识依依了，我觉得呢，依依是一个非常非常实在、非常非常善良的人，我说的对吗，兄弟们？对，给我打个对来，对，给我打个对。今天无敌高兴，那有人说无敌啊，你真大气。
来，这样我先不墨迹，兄弟们，来，我数三二一，我转过来那一瞬间，兄弟们，每人给我安排上一颗小心心，行吗？只要安排一颗就行，给无敌也长长牌面。来，三、二、一，这他妈华为手机该哪儿转呢？这该哪儿转呢？这，哎，转，这什么玩意儿呢？来，兄弟们，我就是无敌啊！刚才我看到有人说无敌啊，你是真小气。听我说，兄弟们啊，无敌是一个什么人？我就是一个自驾的旅行爱好者。我说句不怕你们笑话啊，兄弟们，我平时就在车里边住，在车里边吃。刚才为啥碰到一了？因为没有米做饭了。我平时是一个就是比较节省的人啊。这咋这么黑呢？黑吗，兄弟们？我都不怕你们笑话，兄弟们，平时就在车里边住，在车里边吃啊，兄弟们。但是今天我遇到一了，有人说无敌大气，有人说无敌小气，兄弟们，你们要觉得无敌小气，你上我这儿来，我看看你大气到什么程度，行吗，兄弟们？我想给一买个金项链，他这也没有卖的呀，对吗，兄弟们？我想给他买个车，这也没有卖的呀。素颜霜上车。来，兄弟们，有没有想要素颜霜的，兄弟们？来，兄弟们，有没有想要素颜霜的？你他妈还没擦呢，我肚子疼，我想上趟厕所。哪块有厕所啊？只能回家。回家。只能去我家上厕所。来，兄弟们，你们想不想跟依依聊聊天？我想上趟厕所。你们想不想跟依依聊聊天？想打个响来，想打个响，兄弟们。那个依依啊，我下去上厕所去，你跟他们唠唠嗑呗。嗯。你会直播吗？我不会啊。认字不？上过学吗？我上过学，我上过学，初中毕业。来，你把这句话念出来，我看看。无敌，我想看二姐跳孔雀舞啊！认字，那你跟他们唠嗑。来，这样，兄弟们，我数三二一，我把手机放到一那块啊，你们给一呢，每人飘上一颗小心心啊！兄弟们，不卖货，卖鸡毛货，卖货，连他妈小黄车都没有，卖鸡毛货。你们跟那个一聊会儿天，我上趟厕所行吗，兄弟们？来，我数三二一，我数三二一，每人飘上一颗小心心。来，三二一，来，谁不飘小心心，谁是儿啊？对，你跟他们聊会儿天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依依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我们家就是在那个云南边境啊，中老边境，你们知道不？待会儿我们就回去啊，回去让二姐。给你们就跳一下孔雀舞，依依嫁给无敌，不行，二姐已经给了他那个信物了。主要是跟，我觉得他送了我好多东西，我都不好意思收了，哥哥姐姐们，我待会儿我不要这些东西，我给他都放着吧，我都不好意思收他的东西。依依漂亮吗？哥哥姐姐们，依依漂亮吗？有人，我看到有人在夸我，哎，谢谢大家。我不好意思收，我不好意思收他的东西，他送给我这么多。哎呀，哇，你们都好会说话呀。依依给你介绍个上门老乖。哎，是吗？我刚刚看到有个哥哥说他要给我介绍一个上门老乖，是真的还是假的呀？真的还是假的？你给我介绍个上门老乖，他多少岁呀？那个老乖多少岁？哥哥姐姐们，你们知不知道老乖是什么意思呀？啊。96岁啊，96岁不行，96岁太大了。
30岁啊，三十岁太小了，40、60、40就可以。我就是想要找一个就是40左右的哥哥姐姐们。哎呀，50、18，真的，你让他那个啥，你让他过来找我们嘛，让他过来找我，我主要是我们这边比较偏，还是34行不？34太年轻啦，哥哥姐姐们，你们想看那个二姐跳孔雀舞是吧？二姐是我们这儿的村花，长得可好看了。锁上。二姐可好看，她是我们这儿的村花。她平时，二姐这么就是还没那个结婚的原因，就是因为追她的人太多，她选不了，人的可多。我是没有人，年三。你们这怎么挂着个游戏在那播呢？啊？挂着个游戏在这播呢？这什么意思呀？我不知道。兄弟们，不是我开播，我就一直挂着游戏呢，在这儿。我说他们咋他妈没人呢？他们说让我领你上镇里去买衣服去。那你不用。不用去呗，我看你那衣服开线了呀。啊，我们这衣服都是我自己手工粘的，我们。走，我领你上镇里边去买身衣服去。兄弟们，去不去？我领了上镇上买身衣服去，去不去？兄弟们，去打个去来，去打个去。去带衣上镇上买身衣服，你看都说去，他们都说去。嗯，我不好意思呀。没事，有啥不好意思？你看都说去。嗯，行。那走吧，走吧，走，上车，我领你坐越野车。我还没坐过这么大的车呢。哎呀，哥哥姐姐们，他这车好大呀！我们以前都是坐的那个。小三轮，你们知不有没有人知道小三轮啊，哥哥姐姐们？小三轮知道吗？知不知道小三轮？知道啊，都知道啊。我们这边都只有一户人家，就那个村长的儿子他们家，村长的儿子才有车，才有那个四个轮的车。我们家小三轮都没有，但是我坐过小三轮。他这个车坐着还挺舒服。他说带我去买衣服。还没有人带我买过衣服呢。还没人带我买过衣服。你们这边多得很，马车。我们这边没有马车，我们这边就以前有那个，以前才有马车，现在没有马车啦，哥哥姐姐们。现在没有啦。福袋没了吗？还有。没了再发一个。行。呀，你这车坐着可稳了、啊。我们以前坐的三轮车给我颠的。个屁吧。啊。他喜欢你、啊。谁喜欢我呀？没人喜欢我。我给你们。你们那边有很多小车啊。以前坐大象，我们这边有。但是要很远，坐那个大象。有电动车吗？有啊有啊，我们家就有两个轮子的电动车。因为有时候去镇上太远了嘛，走路的话要可久，然后必须要开车。
然后我们就因为我们家又买不起车，我们只能买电动车呀。电动车都是我爸爸妈妈存了2年的钱买的。我后面没人呢，我们现在他带我去镇上，你看嘛，没有人。你们家家都有小车，哇，那你们的生活条件挺好的呀。我们这边没有，我们这边只有村长家才有小车。你们这边结婚要不要彩礼啊？我们这边结婚呢，结婚要啊。要多少彩礼啊？就8000块钱嘛。8000块钱彩礼啊？啊。兄弟们，你们的城市要彩礼得要多少啊？这地方8000，那8000还要呢？3斤要不要啊？不要啊。哎呀，我的妈！如果说你做上门老乖的话，我们就给你，我们还给你8000呢。啊，上门的还给8000？啊。兄弟们，有没有想来的？我问问你们。一呀、啊，嗯，就是你要是找一个，以后你如果说有个老乖的话，你想找个多大年龄的呀、啊？以后我找老乖啊，我想找个40-50的。40-50的？嗯。不是，你不刚22吗？啊，对啊，我今年22嘛。那你找个40-50的，干啥呀？谁找啊？40-50的会心疼人，是吧，哥哥姐姐们？40-50的会心疼人，对，他身体可棒啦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不是，那80来岁的行吗？80-90岁的行不行啊？80-90岁的不行吧？那年龄太大了。年龄太大了，嗯，啥也干不了了。那身体也不行，是吧，哥哥姐姐们？臭一，我34真合适。怎么有人说我34太年轻了？他们让我继承遗产是什么意思呀？你要是找个80-90岁的，今天登记，没准明天他就嘎了。啊，不行。明天他没准就驾崩了。嗯、啊，哦，那房不都是你的了吗？都是我的。对吗，兄弟们？所以说80-90岁也有80-90岁的好处。为什么找40-50的？因为找40-50的，他会疼人，他什么都会，生活甜蜜蜜。嫁给你，你给我80个 W， 哈哈，真的假的？真的假的？不是哥，你别80个90个 W 了，你先整几个小墨镜，先整几个小墨镜，先定一下这个事儿。看看我旁边的人儿，这那他搁那儿开车呢。兄弟们，我俩有没有夫妻相？我俩有夫妻相吗？40-50太老了，什么？没有。兄弟们，你们别他妈800万100万的，你加个粉丝灯牌行吗？你他妈要口死啊！你1毛钱他妈的加粉丝牌你都加不了。哥哥姐姐们，有没有哥哥给我送个墨镜啥的呀？墨镜是啥呀？我还没看到过呢。那屏幕打字都他妈打冒烟了，那摁字摁的他妈的那屏都快让你摁碎了，就他妈在这100万800万，整个棒棒糖，整个那个小那啥，小小粉丝团，兄弟们。40-50都行，我反正是觉得40-50我都行，哥哥姐姐们。有没有给我介绍的呀？有没有给我介绍的，哥哥姐姐们？
40到50太老了，不老正合适，我就喜欢40到50的。有啊，有给我介绍的呀。行，给我介绍啊。他说我眼光短浅，这不是你说你34了吗？你34太小了一点，你就说我目光短浅。嫁给无敌，有了车，有了房，也有了票子。谁叫无敌啊？嫁给你，你多少？51，51超标了，超了一岁。我就想找正中间正合适的。主播叫无敌呢，你的名字叫无敌呢？啊，我没告诉你吗？你刚刚说你叫什么金什么什么那个？啊，俄勒吞巴根。啊，你说你叫俄勒吞巴根是我蒙族名。啊，蒙族名俄勒吞巴根。叫你来当老板娘都不肯，谁呀？谁让我去当老板娘？那我肯定去啊。你们想不想当上门老乖？有没有人想当上门老乖的呀？无敌，我们老人手机上没钱给你飘不了灯牌。那你就给我点戳个小红心行不行？不是大哥，你飘不了灯牌，你这九级消费等级九级怎么升上去的呀？就在人直播间抢福袋抢的，你都九级了，消费了10多块了。你们都抢福袋了吗，哥哥姐姐们？叫依依，嫁广州。广州在哪儿啊？广州离这儿远吗，哥哥姐姐们？上你家要彩礼吗？啊，我们会给你彩礼的。广州离这儿远不远啊，哥哥姐姐们？不远，3000多公里。3000多公里还不远？3000多公里呢？有人说远，有人说不远。衣真好看呀！谢谢谢谢大家，你们可太会说了。你在哪里？我在那个中老边境。我们家是中老边境的啊。他有汽车，汽车很快就到了啊。几小时的飞机？几小时飞机啊？我还没坐过飞机呢。我没坐过飞机，哥哥姐姐们。有人坐过飞机吗？坐飞机什么样的呀？好玩吗？湖北太远，湖北也太远了。嗯。